我手里这台索尼 FX3 已经陪伴我超过5年了，它不仅帮我赚到了第一桶金，是我无数次拍摄时最可靠的伙伴，同时呢，也帮助我拍摄了很多对我个人来说非常有意义的画面。但是最近这段时间，我相信关注影像圈的朋友们都应该看到了铺天盖地的关于索尼 FX3 2代的各种传闻。我自己说实话呢，也非常期待这次更新，因为看到了各种其他厂商的新功能和新机器，心里被搞得非常痒。所以今天这期视频，我们就来聊一聊我期待的索尼 FX3 2代，以及实际它可能会出现的各种新功能。在聊具体的升级之前，我们先得来看一看 FX3 这台机器到底成功在哪儿，是如何成为大家口中的那台干活神器。在 FX3 上市之前呢，市场大概是一个两极分化的状态，一面呢是阿莱、Red、索尼威尼斯等等这些专业机器的市场，它们呢性能可靠，但是呢体积和重量都比较大，而且呢价格昂贵，同时呢也很难适应一些小剧组或者单兵拍摄。而另一端呢是索尼的 A7S3、松下的 GH5 和 SEH 这样的比较偏向视频的微单相机。虽然它们的画质呢已经接近了专业需求，但是在一些更加专业的需求上，例如说散热、音频接口、可扩展性以及一些更加专业的工作流程当中，会显得有些不足。而 FX3 的出现正好填补了这部分市场空白。它把优秀的高感、4K 120帧的慢动作、10比特422的画质编码、优秀的自动对焦、主动散热以及兔笼友好的外壳设计，整合到了一个极小的机身里面，让单兵创作者、小团队以及一些商业视频的射手第一次可以用微单大小的相机作为主摄像机。所以说 FX3 的成功就在于它用低像素换来的高感和画质，以及它的轻量化、稳定性和可扩展性。所以说，如果 FX3 2代为了去追求更高的规格，去把机身做厚做大，那就本末倒置了。我们真正需要的升级呢，不是那些键盘上的参数比拼，而是在能够保持初代特点的基础上，真正去解决我们创作当中的一些痛点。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聊一聊我梦想当中的 FX3 2代的升级。第一项是我做梦都想要的功能，就是这个内置的可变 ND。经常单兵作战的朋友们一定太能明白这种痛点了，尤其是在很多需要更换镜头的场合，以及室内室外切换的场合，只能一遍遍的在镜头前面拧外置的这个 ND 滤镜。FX6 的那个内置的无极 ND 真的是太像了。但是话说回来，我觉得还是要现实一点，毕竟索尼的刀法摆在那儿。如果 FX3 给了内置 ND， 那谁还会去买更大、更重也更贵的 FX6 呢？第二点呢，就是这块屏幕。这块屏幕可以说是一言难尽，它不仅呢非常小，而且素质很差。原来呢，我觉得还能忍一忍，但是在看过尼康 ZR 的那个4寸大屏之后，我彻底忍不了了。我相信绝大多数在专业流程里边使用 FX3 这台机器的人都会配一个外接的键盘，再加上其他需要的配件，例如说怪手啊、各种电池啊，确实组了一台甲方快乐机。但是呢，就让原本经典的机身变得非常的臃肿和沉重，特别呢是一些需要手持的场合。虽然说呢，相机稍微沉一点，其实是有利于手持场景的稳定性的。但是说实话 ，FX3 配装成所谓的甲方快乐机之后，我觉得整体拿起来干活是没有 FX6 要顺手的。所以我觉得这块屏幕真的是必须要改。索尼确实是要更新这个相机的屏幕了，但是这项技术好像刚刚开始研发，所以 FX3 2代上是肯定没有了。第三项我觉得需要狠狠批判的就是这个音频手柄。这个音频手柄呢，确实在干活的时候很方便，但是呢，它这个设计我觉得就是一个工业设计上的一个败笔，它实在太短了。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用了一个斯摩格的一个配件，让它延长了这样一部分。但是如果你不延长的话，它就只有这么短。任何一个正常人手的大小拿到它就会感觉很奇怪。你看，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手拿到了之后，后边这一节如果没有这个延长件的话，是悬空在外边的。而且呢，它的这个整体的设计呢，就满满的塑料感，和这个机身本身的这种优秀的设计感觉格格不入。这个真的是必须要改。我们看到新的 A726 搭配了一个新的音频手柄，所以我觉得很有可能 FX3 2代
也可能是有一个新的音频手柄的。然后就是一项我觉得非常重要的跟这个音频手柄相关的功能，就是32位的浮点音频录制。我相信干活的朋友们都知道32位浮点音频录制的重要性。如果你对这个技术不是很了解，那你可以把它理解为音频录制当中的RAW文件。现场录制的过程当中，音频可能会忽大忽小。如果是常见的24位的音频录制呢，很有可能就会有一些声音会爆掉。但是32位浮点呢，无论你怎么喊，几乎都不会爆，后期呢拉一下就能回来。所以不仅会减少现场关于录音时候的工作量，也会让你的后期更加的简单。但是聊到这个32位的浮点音频，我觉得很有可能它会和新的音频手柄搭配来使用。机身本身很有可能是不支持，毕竟索尼的刀法摆在这儿。但最理想的情况呢，还是希望能够内置这个32位的音频录制。我觉得从技术上也没有什么难度，毕竟其他家的机器呢基本都支持了，所以这点呢让我们拭目以待。所以上面的这4点就是我认为的真正需要改的刚需的需求，也是我梦想当中的 FX3 2代需要的升级。但是现在网上的风气大家懂的，每天都有一群键盘党在赛博斗蛐蛐，所以我们接下来看一看一些网传的热门的功能到底是否现实。首先呢是被炒得最热的全局快门，很多人看到 A93 出了全局快门，就高喊 FX3 也必须配上。我听到了很多营销号和所谓的舅舅党都在说 FX3 2代很有可能去配一块全局快门。但我说心里话，从实际干活的体验来说 ，FX3 的读出速度已经非常优秀了。我在实际的工作当中几乎不会感受到什么明显的果冻效应，所以我觉得全局快门这个东西真的是不太必要。如果为了全局快门牺牲了现在的画质，我觉得是完全本末倒置的。然后呢，就是呼声最高的片门全开，也就是 Open Gate 这个模式。随着现在竖屏短视频的需求越来越多，很多客户呢都真的会要求你同时输出竖屏的和横屏的内容。这个时候 Open Gate 的优势就体现出来了。如果没有 Open Gate 模式，你就只能在16:9里边硬裁，或者呢保险一点，你就只能去重新拍一遍。这不仅对画质有很大的影响，也会大幅增加你的工作量。再加上现在竖拍变形镜头的流行，我觉得 Open Gate 这个模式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模式。我非常希望能够加上这样一个功能。但是从现实来看的话，索尼很有可能是不会给 Open Gate 模式的。毕竟威尼斯往下连 Cine Alta B 都没有 Open Gate 模式，又怎么可能下放给 FX3 这样的一个定位的机器呢？那接下来呢，就是 4K 120帧的无裁切。我觉得更高速的升格呢，对 FX3 这样一台定位的机器来说还是有些必要的。毕竟这台机器会经常出现在一些需要高速拍摄的场景里边，比如说车拍呀，或者说一些大的悬臂拍摄。有更好的升格呢，确实会让你的拍摄更加的保险。但是我说实话，现在120帧的升格对我来说已经完全够用了，而现在的这个1.1倍的裁切对我来说呢，也几乎没有什么影响。所以我觉得这个功能呢，有当然更好，没有的话也并不奇怪，只要不影响散热，我觉得都可以。然后呢，就是更高的分辨率，我觉得这一点我个人是强烈抵制的。FX3 的优秀其实就是它低像素带来的。它虽然像素只有1200万，但是单个像素的面积都很大，这样就保证了单个像素都有更高的进光量，从而带来了更好的画质和高感。如果盲目的去增加分辨率，反而会使 FX3 这样一台机器丧失了它最初的灵魂。尤其是现在呢 ，6K 和8K 的内容完全没有普及。有些人呢会说，那更高的分辨率超采下来的 4K 画面会让画质呢更加锐。我相信实际干活的人都知道，其实现在很多画面呢，大家都不想让它过锐，一些高端的客户都会要求避开这种数码感，而过锐的画面呢，恰恰就是这种数码感的来源之一。实际工作当中呢，大家可能不会去要求这个画面过锐，反而会去要求这个画面有更高的解析力，而锐度和解析力是两码事。所以我觉得更高的分辨率是毫无意义的。而最后一项呢，就是机内的 RAW 录制，这一点我个人来说是非常不想要的，因为绝大多数使用 FX3 的人，要么是这种个人创作者，要么就是一些小的工作室，使用 RAW 的工作流只会平白无故的增加你的工作量和储存负担。索尼虽然有它这个接近 RAW 的格式，但是说实话 ，RAW 的这种格式呢，如果不是一些非常专业的严肃的拍摄，绝大多数场景呢，其实都是用不到的。与其呢去要机内的RAW录制，不如给我一个画质更好的 H265 编码。这里呢不得不吐槽一下，索尼现在呢不同编码使用的帧率是并不通用的。比如说现在 FX3 上面的 H265 编码就不支持 4K 30帧的录制，所以我真的不明白这到底是为什么，就真的非常奇怪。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帧率的选项能够打破编码的限制，能够让你在不同的编码下自由的去选择录制的帧率。那说了这么多呢，我想表达的东西呢，其实很简单，就是与其去堆砌一些不切实际的参数，不如给我们一个更加可靠的干活的机器。
与其为了面面俱到或者一些纸面的参数，去把 FX3 变成一个像瑞士军刀一样什么都有的臃肿的怪物，我觉得绝对不是一个正常应该走的路线。参数这个东西对所有的数码产品来说都永远没有尽头。我希望这次的升级呢，能够保持一代原有的灵魂，而这我相信也是让 FX3 这台机器经过5年的时间依然非常畅销的原因。好了，那屏幕前的你对这次的升级有什么看法？你觉得索尼这次的刀法又会切在什么地方？你最想要的功能又是哪些？欢迎在评论区和我们一起交流。那我个人呢是打算，如果这次的升级不是很满意，我就去搞一个 Red 来玩玩。毕竟在现在这个时间点 ，Red 科莫多的性价比可能比 FX3 都要高一些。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希望你能够给我一个一键3连，这对我真的有很大的帮助。有其他的关于相机想交流的话题，我们也可以在评论区继续交流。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